你好，欢迎收看《政治有词》。人一辈子走过来，说实话，没有人能够永远顺风顺水的。伤害啦、背叛，也许难免，但有很多时候，你大概心里面会有不同的感受。如果他是来自于一般人，他是来自于普通的一些朋友，那就算了吧，就当作认错人、看错了眼，好吧？可是，如果要碰到你的闺蜜、你的妈咪、你最亲的人、你的枕边人、你的另一半，如果来自于他们的伤害 或背叛，你会不会觉得那个锥心刺骨之痛？恐怕永远没有办法平复。很多的情歌不都是这样吗？爱我的人伤我最深，对，最爱你的人是我，为什么让我难过？都是这一类的情形。如果你真的碰到了这种情形，你该怎么样能够平复呢？或是你怎么样的看得出来这些人未来会怎么做呢？今天在节目现场为你邀请到一些被伤害，不是被伤害过，邀请到一些来宾一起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看如果发生又该怎么办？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桌子边第一位资深媒体人林云峰，吴哥好，大家好；两性作家凯瑟琳口，吴哥好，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作家 H， 吴哥好，大家好；律师林云恩，吴哥好，大家好。我刚刚说的那个被伤害过，应该多少有吧？有 H 有，凯瑟琳口一定有，一定有嘛，对，要不然你不会出《渣男动物园》那些书啊，都是这样。我还好，我还好，希望不要，希望不要，还是有别人被你伤过？我们都有。给予 很充分的赔偿哦，知道吗？那约恩应该 OK 啦，约恩比较年轻一点。我都是在处理别人被伤害的事情。哦，真的吗？好，对，吸收别人的经验就好。OK， 负情绪。对，那到底碰到这些该怎么办？像这个案子哦，因为这个案子其实引起社会蛮大的瞩目。对，因为当初的时候，其实他在北部的地检署工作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他发出了一个良心的告白，说他的检察长竟然涉入官说一个医院院长逃漏税，那院长逃漏税是多少呢？逃漏税4亿啊！然后呢，检察长介入官说，然后那检察官感觉上面就是一个正义的英雄，为什么？因为检察体系一体，是谁敢去弄你的检察长？就是你直接捅你的上面老板，对，而且是捅最大的，你都还没有升那个主任检察官，你就去捅你最大的老板，你以后你要不要去升？是。反正他就出来就说，这个检察长他涉入这个院长官说的案子，哇，良心告白，他就觉得哇，正义检察官。然后加上他又是妇幼专责小组，甚至有媒体叫他是台湾的木村拓哉，因为木村拓哉不是有一部偶像剧叫 Hero 吗？对，对，他就哇很棒。然后呢，他也释放了一些照片，就是他去登山，然后练了肌肉，然后哇，整个背景就是整个大自然，大家觉得很棒。但是过没多久，有个女生跳出来了，就说这个专办家暴的检察官其实是家暴男。这个反差也太大了吧？他在预防宣导，结果他自己是家暴男，难道这是真的吗？这个女生呢就说，他们6年前，然后用那个手机的交友软体就认识，然后认识之后呢，就知道他是检察官，也觉得他的个性很阳光，然后两个就在一起。可是他就觉得很奇怪，就是1到5都不跟他联络，只有6日才会相见。忙吗？对，检察官忙嘛。对啊、然后呢问几句，哎、啊，你在办什么？什么案子你可以讲的吗？对啊，你可以问的吗？是啊，侦查不公开。对啊，就不行。但是你知道人的好奇心就是慢慢慢慢的滋长。有一天呢，就是6日，然后两个睡觉之后呢，这个女生就把男生的手机拿起来，万恶的冤手就是密码手机哦。对，然后呢就把那密码打开了，就发现这检察官真的很忙，1到5忙着跟其他人约会。10个，他说大概有10个暧昧的简讯，10个人，然后暧昧的简讯他一个一个，当场就把他给摇醒，然后两个就吵架，然后就分手。分手之后呢，这个检察官就一直求他，然后啊，我知道错了，然后怎样怎样。后来两个要复合，复合之后，这检察官很奇怪，就说我们之前没有了信任，我们现在要彼此有信任的基础，就是拍性爱影片。然后一人 留一份，这是信任的基础。对，这是信任的基础。那女生当然不肯啊，但是后来呢，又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女生呢，两个在相处的时候，女生在那边回讯息，回脸书的讯息，这男生就觉得你在跟男生讲话吗？他就控制她，然后呢去抢她的手机，结果没有想到手机被男生抢走之后要不回来，双方就说好，那不然这样子，我们同一时间各自交出自己的密码。手机密码， okay， 大家都没有秘密，对，都没有秘密，就没有想到这个男的检察官呢，竟然还是有跟其他人暧昧。那女生就开始骂他，骂他之后呢，他就直接把他推倒，然后直接手掐住女生的脖子。女生说他这样子被掐得快死掉，长达20几秒。然后第二天呢，他赶快跟他的朋友讲说怎么办，朋友叫他去赶快去验伤去报案，然后他也去问这个检察官说，你为什么要这样子？你这样子真的太可怕了。这男的竟然回答说，还好吧。恰到好处那个恰对恰到好处的那个恰到好处，所以这女生就觉得受不了，干脆什么事情就
把他投诉媒体，但又有记者去问这检察官。我觉得检察官，你们法界人士都好厉害哦。你看着冤人讲，你们法界人士都很厉害，因为女生说他劈腿，然后说他是渣男，他就说我有劈腿吗？其实我跟那个女生其实六年来认识，我们分分合合，在我跟他谈恋爱的存续期间，我都没有跟别人暧昧，但是我们在分开的时候呢，确实有一些联系，但是我们合在一起的时候，又回到存续期间，我们又没有。我听不懂你没有办法分得这么清楚。对对对对好、oh, OK 这个案子，这个检察官他自己在脸书上面，这个事情发生没多久，他自己在脸书上面说他承认 A 女所说的所有的内容，双方似乎有，我觉得是达成某种的和解了。他说他已承认那女的所有的和解内容，他以后不再做任何回应。反正如果他讲的是那个内容，那当然就以这个女的内容为准了。因为你自己都讲说是这样的一些方式。H 尤其有一件事情，信任的基础是来自于要拍性爱影片。哦，这是一种投名状的概念了、啊。哦，这是投名状。哦，对对对对，就大家一起先死一次嘛， okay. 先杀死一个人。对，要杀一个人。对，要大家都已经入这个股了，谁都跑不掉。对，谁都跑不掉。这个其实蛮是有一点道理在的、啊但是还是不建议大家这样做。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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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后面那句讲快一点。对对对对，还是不建议大家。对，可是你看哦，分分合合，刚讲那个分分合合之间，这个女孩子、啊、如果她自己就你我第一次看，就因为看到这么多暧昧对象，吵了完以后分了，分了以后又合，后来再看一次。一方说他也是觉得有这样，对，就那个信任为什么可以一直不断的这样子，不会一次就心死？我觉得这个检察官很厉害，他自己同时身兼检察官这个角色，他也身兼了立法委员这个角色，因为他立了一条法，这个法就是说，当男女交往的期间分开的时候，中间他可以有。有权利再去交往别的女生，可是只要我们要复合之前，我把这女生给甩了，那么你就管不着我在中间有发生什么事。照理说这个理论这个逻辑是成立的，因为假设说我今天跟凯撒琳交往三年，我们分手了一年，这一年之内我可能有可能去跟别的女生交往，这有可能吗？可是我们又复合之后，我就没有再跟这些女生发生任何关系，可是可能会有一些暧昧的言论或者是通讯。OK， 那你就抓不到我吗？这我无罪嘛。可是假如说今天我跟你吵架的同时，我说我要跟你分手，他说好，我跟你分手，但是大家明明心里都知道这只是气话，但第二天他是真的再去找另外一个女生在一起，第三天他们又复合了，他就说那个没办法，那中间只是一个人，一天，对，只是一天，对，所以他就成立了一个让女生也不得不说这个是有错误的一个法条，所以我认为他检察官非常厉害，所以这也是我在想，这也是为什么这女生为什么到现在为止他一直都还没有分手的原因。OK， 对，那好，我们现场有两位女性来宾，开声口。如果要是讲说你自己假设站在这个女孩子的角度，你能够接受刚刚讲说那个分分合之间是因为我刚好落在中间这一块，所以我没有劈腿或没有这种，然后如果要真的大家要有信赖的基础，就是一起去拍什么现在影片，你能接受这个？我不行啊，拍影片这个我就没有那么蠢，但是我之前我记得我以前就是也没有那个信心去拍，然后我之前交过一个男朋友，就是我跟他在分手期间，然后他那时候去 KK City 找一夜情，然后他真的有发生，然后我还跟我讲，其实我他跟你讲，他去那里找，不是你发现的，他有跟我讲，然后后来我就是每天晚上都会，就是等到我们复合之后，我每天还会去偷偷搜寻他有没有上线，他都有上线呐、啊，我就没有办法接受，因为你会一直觉得他就是一个会去找人一夜情的人，所以你会开始永远会存着那个怀疑，就算你们复合，你永远是站在疑问的角度在看着他，对，假装自己不记得这件事情，但是一到晚上我看不到他的时候，一到我一个人，我就会去网站上，我会挂着他，只要在上面我就不敢睡，那就敲他、啊，我敲过，你敲过，我敲过，结果呢？然后他就跟我讲到一些什么小黄瓜什么之类的，然后我就很伤心。然后我第二天我根本碰到他的时候，我不知道怎么跟他讲。是很养生的吧？不是、啊，他是讲那种就是你这么晚了，你会不会需要你有没有需要小黄瓜？就说这，那感觉我请问一下，那这样子还能够维系多久？大概过了一年多，这样子可以过一年啊，好厉害哦！对，我觉得我会直接摊牌跟他讲明，哎，没办法撑那么久。可是因为这个案子开始掐脖子那个动作，说实话，掐脖子那个动作，在很多的案例里面，那个会是非常危险的一个动作。对，尤其是亲密关系的这种暴力啊，其实很多时候女生就会选择隐忍啦。例如说像现在新闻，刚刚玉峰说这个女生目前还没有其他的动作，但是我会通常会建议说，第一个当下你就是要
确保自己的安全啦。那包含说他有去验伤，那验伤的这个记录，可能男生最后会否认说，这又不是我弄的。嗯、你虽然有受伤，那可能不是我嘛。嗯。那这个时候可能就是你在验伤，或者是被打完，或是被受害的当下，你可能就要传个讯息给朋友，然后记录下你当下的心情，嗯、或者是说你最好验伤完，然后马上把医师怎么讲传照片给另一半，就给那个男生嘛，然后说怎么样？因为其实很多这种会打女朋友或是打老婆的人，他当下其实会后悔，他会说对不起，宝贝，我下次不会这样。OK， 那你这个其实就可以保留下来当一个心机好深哦、喔。但这个是没有办法，这是收证上面一定要有的，因为担心的就是没有证据。對，那刚才其实一峰在讲这个案子有提到看手机，对，因为手机都有密码嘛，是，所以你后来才会讲第二次是大家各自交出密码，大家各自来看，同步看，对，所以一般有很多，我相信有很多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是。发现事情都是偷看手机，另一半睡觉的时候拿来，因为你可能知道他的密码，但是他没有告诉你可以开或什么，什么样的状况会构成哦 ？OK， 你这个看手机是违法的，什么样的状况会是合法的？我觉得这会有个模糊地带，因为像刚刚玉峰讲说，他们那个检察官跟那个女朋友是双方讲好说，我就是给你看，嗯，那这个看是不是只限于当下、嗯，还是说你当下你知道他密码之后，你之后再登录也是每次都需知道密码不代表你可以看，对，因为我相信有很多发生这种案子的时候，你知道实务上有很多案子是，明明是去抓别人的人，然后结果后来他被告，他告的原因是因为你当时这个资料怎么来的？你是去偷看我的手机，然后那个答辩都会说，可是你告诉我你的密码，我以前告诉你，我有告诉你可以一直看吗？所以你告诉我密码不代表我可以看，也是个人的隐私权，还有就是你这样子侵入别人的会有妨碍秘密的问题啊。对，但是我会觉得，如果男女朋友都是讲好说彼此都知道密码，或者是我的密码就是你的生日或怎么样的话，嗯、我会觉得如果有明确的同意的话，说交往期间都是可以互看的话，我会觉得这样比较没有问题 ，OK， 对，但是还是要小心。可是这件事情跟很多在感情上的事情，都会说会让人觉得说，好，你伤你的一定是能够越亲的人伤得越重。可是还是你有亲友也是类似像这样的角色吗？有啊，我希望我爸妈只要看到这一段我就完蛋。你等下去看电影或什么？还是很恐，你有亲友也是类似像这样的角色吗？有啊，我希望我爸妈只要看到这一段我就完蛋。你等下去看电影或什么？大义灭亲，就有一种大义灭亲的感觉。然后这是因为今年的六月初发生的事情，这个新闻还蛮大的。然后那时候就是有一天，就是我的家人跟我说，看到跑马灯的地方，就是可以看到说，某侦察队长性侵女警。第一次新闻跑出来的时候，其实那个侦察队长的名字是被全部写出来的。嗯。然后我妈就跟我说：“那是我堂妹的先生。嗯，这个男生其实年纪比我堂妹大非常的多，大十几岁。然后那男生其实现在大概46、47岁了，算是那种就是看起来就像很严重的老少配。嗯，然后当年他们其实现在是结婚了7年。当年我堂妹有一个交往很久很久的男朋友，她男朋友是跟她同龄。然后可是呢，这个男生是我堂妹的。”其他的家人介绍给他的，他一开始认识这个男生的时候，他觉得哇，这个男生看起来就是好阳光、好正派、好帅，因为男生180几公分，跟自己身边那个还不一定有工作的小屁孩比起来，这个男生又是被警界重用，然后又有社会地位，所以他马上就跟他在一起了，就结婚了。然后另外一方面是我堂妹，她的工作。他是代课老师，他其实他的收入是不稳定的。那这个男生他其实在事发之后，他曾经对外宣称说这个侦察队长，他说其实是你情我愿。可是后来很多警察局的人都出来爆料说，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了，他之前已经有对其他的女警做过类似的动作，而且他这一次是在执行的期间跑去外面喝酒。喝酒回来之后，就是回到警局来对女警就是做出不好的事情。他一开始一直想要强调，可是后来监视器调出来了，真的拍到他对那个女警就是又亲吻又搂抱，然后把他强行的拉进他的办公室去性侵。可是其实好的学经历从来就不等于他有好的人品。嗯哼，那我其实非常好奇，我堂妹就是其实就是我叔叔婶婶的反应。嗯。其实他们的反应让我觉得非常的惊讶，他们
竟然问那个男生说要不要回去他们家避风头，而且他还担心说因为自己的女儿没有稳定的收入，然后如果这段婚姻就这样子没有了，那以后他女儿怎么办？可是又有一个问题很有趣啊，如果最后这名侦察队长真的被革职了，那一样是生计受到影响。对，所以我觉得父母有时候的那个看法会觉得让人觉得非常的匪夷所思。可是看看那个他到现在最多是性侵嫌疑犯吧，对不对？那到底状况是怎么样？可是从你刚刚那样讲，光有这样的新闻出来，我们这样讲，光有这样的新闻出来，你不管最后是怎么样，一般人可能就跟凯撒恩孔的想法会一样啊，那这么严重或什么。但是你觉得他的父母包括他的堂妹这些反应没有很奇怪吗？不意外了，因为这听起来本来就是一桩政治婚姻啊，从头到尾都是为了钱嘛，所以应该还有爱，因为那个男生其实应该还有爱，条件还不差哦，就是他不是那种。你说你堂妹本来有一个稳定的交往对象，对，可是因为就是屁孩，年纪一样大，就是比那个侦察队长小十几岁。OK， 我觉得应该看后续的状态。就像如果他的工作被革职之后，他们还愿意在一起生活，那我就承认他们还有爱。可是如果工作被革职之后，他们就决定要离婚的话，我觉得 OK， 那就很就自己自打嘴巴，就是说我们当初就是为了你的钱跟你的身份作用。如果要是他的老公，不管最后你说最后定案是怎么样，如果画面上看起来就是有又亲又什么什么，然后这些状况，那老婆跟他相处起来会不会很矮幼？其实一定没有办法接受。包括像我曾经听过一个女生被她的父亲给性侵，她要起诉她，但是没有起诉成功。可是她也知道她这个父亲有去性侵过别的一样是国中国小的学生。那她就，但法律规定他们还是得要住在一起啊。所以她每天回到家，她就只要看着她爸爸。她虽然很爱她爸，可她又知道她爸是个性侵犯。但他还是接受了他爸，因为当时间慢慢流逝之后，他会觉得他爸就是一个老去的老者，毕竟还是他的亲人，所以他有可能会接受。可是你说他的堂妹还会不会跟他的老公行房？我觉得这件事就很不可能。这种就是娶到或嫁到恶郎这种人，我也听过类似的案例。我真的觉得，就像刚刚孔太太，像刚孔太太说的。学经历好，对，真的不代表人品好。就像我认识一个大哥，他结婚娶了一个美娇娘，他们真的是爱得如胶似漆，神仙眷侣。然后我们大家都觉得说他们会一辈子这样长那个白头偕老到最后，可是结婚不到四年，时间不到四年，这个太太就忽然发飙了，她很莫名其妙的就对她老公发脾气，就说我不想跟你在一起，我想离婚。我觉得你做的不好。虽然这老公偶尔会去中国大陆出差。但是他出差也大概就是一个礼拜两个礼拜，也不会太长久，所以他有时候不太懂说到底我做错什么事情，太太你要这样对我呢？就他就说这样啦，因为我真的心情很不好了，你要把你那个之前你买的那栋房子过户过到我的名下来。那老公为了把老婆留下来，他就说好，那我就过户吧，他就过户过到他老婆名下去。就过没多久之后，他老婆说不行，我还是觉得你我跟你在一起就是不对劲，我说不出来。你比那个性侵犯还难接受，这样他就是反正讲尽了任何理由，就是要离了，就是要离了。然后后来他就没办法，就以死相逼，他就跟他离婚了。这个时候更奇怪了，过了大概三个月左右，这个太太居然要结婚了，而且是带球走，就是她肚子里已经有怀孕了，要结婚了。她更重要的是，她嫁给的那个人是这个大哥的弟弟，啊，亲弟弟，是他的亲弟弟。然后这大哥傻掉，他说他们到底什么时候发展到这个地步？然后他想说，他接到喜帖那一瞬间想，不行啊，一个是我前妻，一个是我最爱的弟弟，那我不去好像也说不过去，我就去吧。于是他去参加婚礼，去参加婚礼的时候，他刚好因为人家总是会敬酒嘛，时间会有人在问说，哎呀，那个太太那个已经带球走，已经怀孕了，都不知道几个月。然后他就旁边有人说，那个已经七个月了啦。然后这先生一听就傻掉，乒乓，因为他们是离婚三个月后，他跟他弟弟结婚。然后他这个太太已经怀孕七个多月，但是其实这个先生在他离婚前一年多跟他太太是根本没有行房的。这个时候先生忽然想起来，有一段时间他弟弟蛮常来他家的，就是他们离婚前一段时间，然后常常在他的大嫂也就是他的前妻去办事情啊，去干嘛这些，他就觉得很难过，为什么怎么可能会是弟弟跟前妻联合起来背叛我呢？于是从此之后他就不再跟他弟弟来往，那房子也没了，然后太太也没了，一个家庭就这样破碎了。你刚刚讲那个房子，他太太说要离婚的时候，是在离以后过的，还是在离婚以前过给他？离婚以前就过了。离婚以前就过了。对，因为他太太会不会太
心机太重，真的还蛮聪明的。因为像就是送房子这种事情啊，不管是送什么东西，你只要东西交出去了，就是你就比较难说你要撤销你的赠与。那像房子的话，就是用过户来算嘛。那刚刚 H 讲说他是离婚之前就过户过去了，那等于说就是已经送给他太太。对，那如果离婚之后，这个房子是没有办法去计入那个婚姻夫妻财产分配的。就离婚前如果要是给的话，对，他就没有办法算成夫妻税财产分配。因为那个是太太在婚姻关系存续中是无偿取得，就是他是被赠与的人、啊。对，那如果是等到离婚之后才过户的话，其实离婚之后过户的话，这个时候先生他可能就会撤销这个赠与，他就说我不要过户就好，因为我发现你戴我绿帽。所以他这时候能不能回头对，好，如果真的要，能不能对他的前妻跟他的弟弟进行任何的一些诉讼？我觉得这个就会变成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小孩到底是谁的、嗯？因为我们有一段期间叫做那个婚生推定期间、可是因为他前夫跟现在这个弟弟的婚姻关系很靠近嘛，所以可能会变成小孩就好像两个，就是有两个爸爸的这个问题，会不会根本是第三个爸爸的？哦、你把事情弄得更复杂了。对啊，那如果说真的有发现说这个，因为例如说他可以去举证，或者是说那个小孩做亲子鉴定发现真的不是他的话，他那个前夫也是可以去提起那个侵害配偶权的那个要求赔偿、OK。对，那像我有遇到一个状况是说有一对夫妻，那个先生本来是补习班的老师，那后来就是离职，就是跟他太太说，哎、欸，我现在要创业，那创业就一开始会需要很多资金嘛，那他就会开始跟他太太借钱。那一开始就是3万5万这样小钱在借，那他也觉得，我支持我丈夫，他也觉得合理嘛，因为钱也不多。那没想到后来呢，这个丈夫要的那个钱越来越，资金缺口越来越大，就变成10万20万这样在借。那久了其实也是上百万。那太太她后来甚至就是还去跟她的娘家拿钱来资助她先生这样。那她先生就是会一直安抚她说，哎、欸，我现在就是一开始创业周转不灵是正常的，那等我做起来之后你就可以辞职，你可以在家当贵妇这样。那太太也就是有相信她这样。结果没想到就是后来某天这个先生就是跟太太讲说，哦，我现在事业做起来了，而且我国外要找我去就是开发合作，就是我事业拓展到国外了，所以我现在要去国外出差大概8个月。就是太太完全不觉得有疑惑，其实我觉得蛮奇怪，就是你先生创业，那你从来没看过他到底是创业。对、啊、然后你先生说做起来，哇哦，你做起来了。对啊，然后还欢送他出国的。对，其实可能就是太太本身也忙啦，然后就也没有去很了解他先生到底在做什么。好，那太太就前前后后借了他先生大概快要800万，很多钱，因为他又跟娘家借钱这样。那先生就是出国之前呢，就是有说哦，因为谢谢你这段时间的付出，那因为我要出国8个月，没有办法陪你，所以他还买了一栋房子给太太，然后还买了就是名牌包，然后首饰那些给太太。那太太就比较放心嘛，就觉得哎、欸，好像真的是你真的是事业有做起来，然后还要去出国拓展。结果没想到就是先生出国之后，太太突然收到就是刷卡账单，发现说他买那些东西，先生都是用太太卡去刷的。对，那开始就觉得不对劲，而且房屋的头期款也是太太付的。对，那后来这个太太就联络先生说想要知道到底什么状况，可是就一直联络不上。然后他就开始觉得很奇怪的时候，就开始去他先生的办公室啊翻箱倒柜，然后就很戏剧化找到一张就是律师的案件的委托书。对，然后他觉得怎么会有这种东西，然后就打电话去上面的律师事务所问律师，然后那个律师就跟他说，你先生已经因为就是性侵害防治的犯罪被判进去坐牢8个月。所以他8个月不是出国，他是深造。哦，深造。哦，真的、哦。然后那个律师就跟他说，你先生已经因为就是性侵害防治的犯罪被判进去坐牢8个月。所以他8个月不是出国，他是深造。哦，深造。哦，真的、哦、他是进去闭关了这样。然后太太就很惊讶，然后就问那个律师说，那他到底是遇到什么事情？因为他整个诉讼期间太太都不知道说他先生遇到这样的案件。然后那个律师就跟他讲说，是因为你先生其实之前他在补习班当老师的时候有去性侵女同学，班上的学生。对，然后被判刑。然后其实前面呢、啊，陆陆续续有很多件都是和解掉了，所以前面你先生跟你借那些钱，其实是去付和解金，不然就是付那个法院的罚金。付到后面出现大条的，而且他已经有前科了，没有办法再用和解的状况下，最后就是只好进去管。
那等到东窗事发之后，他太太才发现这整个。于峰怎么觉得这对夫妻，这而且我觉得好酷哦，而且这八个月他都没想到，这个八个月他平常可以打电话跟他先联络，对啊，你就关进去，你也没办法这样打电话联络啊，对啊，那他太太怎么会？会相信别人，我觉得他已经想不到任何的方法，但是又不敢把他自己闯的这一堆祸讲出来，只好说他要出国。然后他才没有翻到那张律师事务所那个，对，然后他还什么都不知道，哎，对啊，你去执行的时候，都有通知书寄到家里吧？他可能就是改地址，这个其实可以，就是不要被家里的人看到，或是他先拦截下来。总之，他太太就完全不知道，而且对他先生在做什么事业，也就是你们的世界好黑暗，我不懂。来，暗黑世界 H 怎么样？对，不是他太太这样子太夸张了吧？这一对夫妻也太陌生了吧？陌生到让人觉得，不，我只能说这女生太笨了啦。哦，因为他刚刚有讲到一段，他说他。哦，他要离开之前，先生买了一栋房子给太太。对，可是头期款是太太要付。嗯，有人买房子送给你，然后说头期款是你付的吗？买房子最难的就是头期款而已的，不是吗？怎么会有这种事？对，当你听到这句话，你还说哇，好棒，我先生送了我一栋房子，头期款我付。哎，这个脑子就有问题的啊。所以我不知道该怎么。虽然我也听过类似这种很蠢的，你知道，我也听过有那种女朋友为了帮男朋友做生意，嗯，不断的借钱，结果男朋友卷款走了。然后她男朋友打电话跟她说，男朋友特地去找了，因为现在这个时代已经没有那种拨投币式的电话，他特地去找了公共电话投币式的，咔咔哒啷，他说我现在被抓去关了，因为我的股东卷款潜逃，然后我没有办法，我被关，所以我没有办法跟你见面。这女朋友因为这样借了几十万上百万给他用，后来发现他的餐厅开了，而且他娶了另外一个女人，嗯，这种事也有，嗯，所以我觉得就是。平常时就应该要多多注意这些人的一些行为，你要仔细的去观察。如果你是个很神经质的人，你就要很注意每一个细节。可是 H 刚才讲的这几个职业，从一开始讲的检察官到刚才那个是老师嘛，其实这些职业某种程度是一般人不太相信你会做什么坏事啦，或什么什么这些的。可是这时候当老婆的是不是更应该要有警觉性？我觉得不管做什么职业，其实还一样，还回到刚刚孔太太讲的那句。我觉得真的是不管学经历如何，我们之前也有看过那个什么牙医的新闻嘛，嗯，说什么你来弄牙齿，我什么摸胸部摸一下怎么样的，这种新闻也有啊。你不管医生这种在社会社经地位有多高，不管是哪一个政治人物，也是有很多桃色新闻啊，嗯，这都是一样的。所以我觉得我们看一个人，尤其当你是很贫穷的时候，你千万不要被那个财富给蒙蔽了双眼，嗯，就像玉峰虽然很有钱，但是我还是要看他人品啊，嗯。对啊，但他人品很好哦，啊，这个就是很难得的一个，对，很不容易的，很不容易的。可好，既然这样，可是玉凤，说实话，你说在这社会上有一种东西，像你看，一般我们讲说，你看政坛在做民调，一个叫满意度，一个叫信任度。对，满意度我们讲说那是比较容易的，信任度基本上比较难，因为那是长期累积的结果。对，人跟人之间要取得信任真的很难。对，可是，一旦信任了以后，最惨的是，当我掏心掏肺的信任你以后。结果后来背叛是来自于你，那个是最惨的。对，如果富翁碰到前辈司机整个偷到几千万，这好难哦。好，一个人最亲近的人是谁？其实就是你的司机。嗯，因为你常常时间你可能进出都是他接手，而且两个人都在同一个空间里面。那我们最近有一个新闻，这个是中小企业的老板。嗯，然后呢，他其实平常有时候是自己开车的，他也是体恤他的司机。如果呢，我今天晚上应酬比较晚，如果我没有喝酒，就自己开车，你就先回去休息。所以呢，车钥匙都是在他那边的。嗯，所以有一次呢，他就发现说，哎，司机讲说奇怪，现在那个按的嘛，车钥匙都用哔哔的嘛。按的那个哔哔的，怎么旁边还有一块小的钥匙？嗯，这个人就动脑袋喽。这个司机也是蛮聪明的，他想说会不会是老板在办公室的金库？因为中小企业有时是这样，有人拿钱、拿现金来给你过票什么的，办公室都有个小金库。然后呢，有一次他送老板去开会，开完会之后呢，他就想说啊，那他先跟老板讲说，我先回公司处理一个事情。老板就说哇，很认真啊。一般的司机就想说，我在停在旁边休息一下，打一下手游嘛。他就回去公司。他一开始也是。试试看，说这一把小钥匙到底是不是金库的钥匙？一开进去 ，bingo， 竟然就是了。哇打开之后呢，好几千万，都是现金，都是几本几本的，几记耶。他也很客气，他还不好意思拿走一本，他第一次还分，我拿个5万就好了。然后继续开车。过一个礼拜，老板问都没问，
不知道，不知道，可能太多了，几千万太多了。所以呢，他第二次又拿了150,000。嗯，除了一本之外，还把上次那个没有带走的补回来，被补回来。他就这样子哦，弄了50几次哦。50几次哦，然后呢，有时候如果今天方便的话，哎、欸，冬天都一次最多拿60,000，最少一次拿一本，就这样子拿了1178万，被拿了1000多万，他们老板不知道，老板后来就知道了，拿到1000多万，怎么可能不知道？哎、啊欸，1000多万从哪里拿掉？他那个金柜，他说老板说已经抠一格了、欸，哎、欸，你没有平均拿，已经抠一格了，我还不知道。结果呢，这个司机是谁来的？是他堂哥的儿子，也是亲戚，对，就叫来之后，他就不承认，他就说有，我有偷拿，但我怎么可能偷拿到1000多万？嗯，他就不承认，那最后没办法，就只好报警嘛。报警之后呢，就回去查，这个男生就开始辩解，就说哦，我没有，我是那个跟我女朋友去做生意，所以呢，我有赚了一点钱，因为什么呢？因为警方发现说呢，他原本是一个穷小子，后来开始在直播平台开始送钻石、送跑车，就是按那一种 donate 就对了、嗯、donate， 然后有时候还送火箭，哦，火箭一升空就送掉了10万。嗯，后来想说怎么可能会这么多？你去哪里拿这么多钱来？后来这个女生她的女朋友就是直播主，还跟他做了一个假的财报，就是我们真的有去卖一些童装什么的。但警方非常的厉害，警方就把他们隔离讯问，就跟女生讲说，你是直播主，我们也查到他有送你火箭，但你总共只送了他，你男朋友只送你200万，你知道在这平台他送了多少钱吗？嗯，送1000万。那送给还有另外四个直播主，对，所以这就突破了他女朋友的心防，女朋友直接交代，这时候受不了了，对，就受不了。他说：“你要是我在想了，如果他全部都送给这个女友的话，对，他可能就跟他扛了。是，对，哎，你只送我200，然后你送台上800、400，对，所以呢，突破了，突破之后呢，这男的就没办法，就起诉了，就这样，吸走了伯父的1000多万，突破了盲肠，对，而且突破盲肠是因为告诉他，你看看，你不是他的最爱。”他的最爱，其他旁边总共懂略，如果1000多万，他那女儿只懂略200，就1/5啊，哦，对，1/5，因为他总共有5个。哦 ，OK， 可是因为这件事情发生以后，那一定会先想要把钱讨回来嘛。嗯，然后通常有很多时候，那讲说这个人已经讲我钱都懂略光了，然后那些被懂略的人呢，那这个董事长就变成要找那个其他的那些，包括他女朋友跟那些懂内的人要吗？要得回来吗？基本上这个司机是一定要赔的啦，嗯，没问题。但是那些被懂内的直播主的话，就要看他们知不知情。例如说像刚刚玉峰说那个女主角，她是说有帮忙做财报嘛，或者怎么样，然后被突破侵房之后有承认说对，这就是我们一起弄的，这样可能她也会有赔偿的问题。嗯，但其他如果是不知情的直播主，其实是没有赔偿的问题。哦 ，OK， 所以那些直播主就他们两个人进去关。然后那些直播主就坐着火箭轰轰轰，就一直这样子，好开心哦。其他如果是不知情的直播主，其实是没有赔偿的问题。哦 ，OK， 所以那些直播主就他们两个人进去关。然后那些直播主就坐着火箭轰轰轰，就一直这样子，好开心哦。因为其实也比较难去证明说他去抖内那些其他的人的钱，就除非证明他们知情来的，就除非证明他们知情，对啊，要不然也没办法。就是这个男的跟他的女朋友，因为他们可能共犯关系，要不要去负责？那 H 你自己有被？有啊，有被背叛。我之前在节目上有分享过，就是类似我曾经交往过一个女朋友，对，一起创业那个，对，一起创业，然后买了房子嘛，嗯，然后买了房子之后，应该因为我想的是说可能会跟他结婚，所以我就用他的名字买了房子，但是。从头期款到付贷款，所有的钱都是我自己缴的，但是中间就天不从人愿，过了好几年之后，我们和平分手了。分手了之后，他就说他会把那个房子过户还给我，我就好啊，我就等。但是等了2年之后，他都一直没有行动。那我心里想说，我住在那房子里面，我还是每个月在缴贷款，但是他名字不过到我这边来，我心里面还是怪怪的。是啊，我就问他，他就说哦不行，我现在不想还给你，他就讲了一大堆理由，总之他就不还了。不还，我心里想说好啦，因为是我跟你分手了。我算是耽误了他一段时间的岁月，我就说那房子那你就拿去，可是贷款那你自己要缴，因为还有几百万的贷款要缴，那你就自己缴吧。那我就离开了。就离开之后，我心里想说那就不关我的事啦。结果有一天，我后来听说他把他的房子卖了，卖了之后就有法院打电话来说他来告我，他来告我说，对，他来告我，他告我说什么呢？我用他名下的这个房子去跟银行借了几百万，嗯，但是我没有还，嗯。
结果他帮我把那笔钱还掉了，所以我必须要偿还他那笔大概将近10,000,000的钱。然后我就傻掉，我说哈，这不是应该是本来是我买的房子，为什么变成我还要帮你还这笔钱呢？嗯，后来是因为这个讲起来当然过程很复杂，后来是因为有一封 email 我曾经写给他，里面写到说啊，你什么时候要跟我去银行去办那个贷款过户的这件事情，然后他也答应了说好，我们约了一个时间，然后这件事情我才得到解决。嗯，要不然法院本来一审是判我输的。嗯，那时候的心情，我那时候差点想死了啊，因为他已经拿走我的公司了嘛。对，他已经拿走我的那时候公司一年可以做到1-2亿左右的价值。对，他已经拿走公司了，我股份全部给他了。后来他又把房子又拿走了，我已经都给了。都给了也就算了，你竟然回过头还要再告我一笔，说我还要还你几百万甚至接近1,000,000的钱，我就整个傻掉。我那时候有点不敢相信，说人性怎么可能恶劣到这个地步。那时候亲密到这个样子。对，那时候亲密到那样，那时候基本上我把他当家人呢、啊、我逢人就说这是我家人呢、啊、基本上就没讲说这是我太太而已了。对 OK 好吧，每次那跟凯撒总在谈的时候一定都要谈感情的事情，因为好从你出的书很多的这些，我们刚讲那个信任关系，刚才讲钱，好，我们不谈钱，因为男女朋友或是跟你说包括闺蜜啊所有这些那个信任的感觉是非常微妙的事情。嗯，他可能不牵涉任何钱，或是再多钱也不会影响到这些，可是怕的就是让你知道他背叛你是因为情的问题，这最惨。我之前交过一个男朋友，然后我们交往没有多久，那时候我非常想结婚，然后他就跟我说要结婚可以，他一定要有自己的事业。然后我就拿100,000帮他创业，然后后来他事业做得很成功的时候，他就把我甩了。然后我就跟他说：“啊，你不是说有事业就会跟我就会结婚吗？”对，他说要结婚，他没说跟你结婚。对，啊，真的这样回你啊？真的。他后来他太扯了。后来分手后，他马上跟另外一个女生在一起。然后那女生因为有酒店背景，所以他还要去借钱帮那女生开店。所以你知道，就是不同命。然后我还曾经跟一个男生、就是，等一下，那钱要回来没？后来有，就是有要还，因为他怕我在网络上，你知道会写作的人就是哦，就不要得罪作家嘿。然后，但是钱给了之后上电视来讲，没有，但是也是很难过，也是付出过真感情啊，你不能这样太实际了。然后后来我也是跟一个男生暧昧一阵子，然后我们都以为说好像会交往，可是后来我那阵子常常接到奇怪的电话，就打电话来说我要找木村，我想说怎么都是找木村。后来我才发现，那男生他去网络上找一夜情，然后一夜情可能女孩子喜欢他，就会跟他要电话，然后他就留我，因为电话超好背的，然后就每个人都来打我，打给我说要找他，因为他不想要去承受一夜情之后他所有的、那個。等一下，但是那是你的暧昧对象。就是我们其实就是暧昧，就是很暧昧，然后但是一直都没有在一起。但是很暧昧，他出去找一夜情，留你的电话。对，然后所有人。但重点是为什么他叫木村吗？他的上面的绰号叫木村，豆桃哉，应该是。那留你的电话是为了你？不是他，他摆明了没有要跟你在一起，要不然干嘛叫人家打给你？他就是没有跟我在一起。然后，但是因为他可能觉得我就是很，就是很傻，就是也不会很傻，也不会生气，也不会干嘛的。就是我虽然脾气很差，可是在。感情你就会因为自己的问题嘛，就会很弱势。你后来接了这么多电话，你没有我有问他、然后他就说是一夜情对象，只是玩玩而已。他直接跟你说那是一夜情对象玩玩而已。对，而且他都跟他们说我是他女朋友，我说我跟你又没有牵手，又没有上床，你说我是女同，不是很奇怪吗？我们只是会每天一起吃饭，一起过节，就是我们那个关系其实是很单纯、很微妙的。好 pure。哎，要不要讲一下？这个不就是跟那个 Tinder 大骗子那个剧情一样吗？其实差不多，而且他那时候吃饭都是我出钱，我可能像便当店吧。但是我觉得他就是真的还蛮帅，就很日，就是我那时候是还没有那么疯韩国的时候，就是那时候日系男生，他就真的还蛮，他是像长濑智也，不是像木村拓哉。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都自称自己是木村拓哉，所以打来都说要找木村，就是都一直帮他接电话。那我有一个朋友呢，有被自己的。闺蜜背叛她的闺蜜，就是她大学时候的闺蜜，叫做玫瑰。然后她跟那女生非常的好，我这个好朋友她跟这个玫瑰非常的好。然后玫瑰她失恋的时候，我的朋友都这个好朋友呢，都会陪着她出国啊，陪着她到处玩啊，甚至把这个玫瑰接到家里，然后跟她一起住。后来我这个好朋友她交了一个男朋友，听说男朋友长得很帅。然后当时她男朋友长得非常的帅，然后结果很奇怪，这个玫瑰看到她男朋友的时候都会打扮得非常的漂亮，可是身体却非常的虚弱。
会突然的昏倒，或是经痛什么痛，然后他都会指定我好朋友的男朋友，男朋友帮他做很多很多的事情，比方说你帮我泡热水啊，你扶我一下、啊，就是完全目中无人这样子。后来那个玫瑰还会找借口邀这个男生出去，说我们去帮你女朋友买礼物啊什么好不好？后来就是那个玫瑰，他有一次就是约那个男生喝酒，然后就是酒后就是跟他告白，然后两个人就是喝了酒之后就酒后乱性，结果这件事情就是被我的好朋友发现了，然后我的好朋友就同时失去了自己的好朋友跟男朋友。就 H 那种闺蜜，一切闺蜜，这个有点无言以对。通常本来闺蜜就很容易去喜欢上同样一款的男生啊，一来是物以类聚嘛。真的吗？因为你们两个人就是喜好、兴趣什么都相同，所以你们两个才会成为好朋友。对啊。然后二来就是女生会有那种竞争 competitor 的心态，就是说为什么你跟我条件差不多，可能但你可以拥有这么帅的男朋友，但为什么不是跟我呢？他可能心里面会有做这种比较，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他可能就会下手。你知道每个闺蜜都很恐怖啊，就这些人活脱就是一个那个不定时炸弹在旁边，随时都会伤你。对，所以有些女生聪明的漂亮的女生，她们交的闺蜜就是比她们低哦，要丑。对，要家世没那么好，要丑，要这五哥说的，我不好意思。你这样讲，反正是个。那每一个人，那你的闺蜜是谁？她哦，这个就是丑的又来。但是实际上真的，你问孔太太也是这样嘛？你在学校里面看到那些风云人物女生的，旁边跟的一堆都是这种都起来人，对，都是很奇怪的，有你那种表情的吗？就反正就是比较奇怪的。然后你就会看到她走出来，因为不管怎么看，你只会看到这个女生，因为只有她是人啊，都是这样子的、啊。因为你同意吗？我觉得就是真的像 H 讲的这样，就是常常会在 D 卡或者在什么论坛看到类似这样的状况，对，然后就是也是会有人讲说，好像是因为你跟闺蜜在一起，然后会有那种竞争的心态，就觉得我想要展示出我，就是可能平常她都是她吸引注意嘛，那她的男朋友如果喜欢我的话，这个时候我反而会很有成就感，就会有这种奇怪的心态、啊。OK， 哦、oh ，所以奇怪，大家把男人都讲的。一点都没有的，对，好不值。就只要有人觉得你 OK， 他就觉得这个闺蜜也不错，会变成是这个样子。可是刚刚讲到被自己，尤其凯撒人刚讲的那件事情，同时被自己的闺蜜跟自己的男朋友背叛，他一次是跟刚才 H 讲的，他一次你刚刚讲那个哥哥一次失去了弟弟跟他的老婆，对，等于是这样嘛，对，因为两个最亲的人背叛他的那种感觉。那就讲讲你就是有一些不管是。你的读者啦或什么刚讲过，包括有被兄弟背叛的啦，这些还有人是被妈妈背叛的、哦、没有，那是看到就是最近有一个网络上的新闻，有一个女网友她回到家里去，她看到她男朋友跟一个小三就是衣衫不整，她男朋友穿着一条内裤，另外一个女生穿着睡衣就躺在旁边，她气得要命，那女网友就拿起手机开始要拍，结果一拍发现说不对啊，那女生是她妈，是女网友自己的妈。她男朋友穿着一条内裤，另外一个女生穿着睡衣就躺在旁边，她气得要命，那女网友就拿起手机开始要拍，结果一拍发现说不对啊，那女生是她妈，是女网友自己的妈。然后女网友还那个妈妈还说你不要拍，你不要拍，你不要上传，她 I'm still your mother， 我还是你妈哎。然后那女网友听了就气说你是我妈，你连我都不顾了。然后她就对她男朋友说 With her are you serious， 你 with my mom 这样。然后那妈妈还是不听，然后那个影片一上传，听说破了200万次多的点阅数，就大家都在看。然后他们母女俩在吵的时候，那个男生就穿着内裤就躺在床上，就看着他们两个在吵。然后那女生很气，她说你给我滚，她说你的衣服是我买的，你的手机也是我买的，你现在就给我穿着内裤，这样就给我滚出去。然后那个男生就一脸无辜说没有啊，是你妈自己说要躺在这边的啊，那她想躺在这边，我就让她躺在这边啊，就这样。然后后来这事情也就不了了之了。对，我觉得这太神奇了。这个我们高中的时候看过很多这种类似的影片，没有想到竟然真实世界会发生，所以一切的幻想都是有可能的。你怎么会是这种答案？OK， 好，不过其实真的 ，H 刚刚讲那段话，就是当知道
那就是那个心情，为什么要问那个心情感受？因为我就讲，当越亲的人的时候发生这样的事情，你根本会对人性叫怀疑人生吧？对，怎么会是这样一些情形？好，可是 H 我刚刚一开始就讲，好了，你说从小到大没有那么没有这么一路顺风顺水的嘛？人在江湖走，难免会碰到这样一些事儿。那如果真的碰到这些事，该怎么办？或是你要怎么样认清哪些人是可以深交到什么程度？就算发生了这种事，你最多就只有认。我觉得俗话说得好，就君子之交淡如水、但是淡如水这件事，我觉得有一个不是说我们的感情很淡，大家见个面就打个招呼，嘿嘿，然后就离开，不是那样。我觉得那个淡如水的意思有点就是说，我们的关系非常的 pure， 但是我们的感情可以很深，好比说今天我跟玉峰碰面好了，我们感情很好，可是也许我有急难，我要跟玉峰借钱。我说玉峰兄，可不可以借我10万块？没问题。我用 OK， 玉峰兄他说没问题，那我就拿了这10万。可是对玉峰来说，他的心态应该是这10万不回来了。对对啊，那这、就是、借出去就不要想回来了。对对对。那可是如果有人我跟玉峰说，玉峰兄可不可以借我1000万？没问题。他如果说没问题，这个事情就麻烦了，因为他一定会想把这1000万拿回来的，至少你也要还我个几百几千吧。大小的。对，这个就是有差，所以我说的淡如水就是你一定要有一个安全的距离在，有一个界限在。如果让人家就是亲朋打后踏入了你的安全的范围内之内，你我觉得这个朋友就可以不用交，因为很有可能就会发生我们今天所讲的一些遗憾的事情。OK， 所以 H 刚刚讲的就每个人都要有自己的一些的底线在。对，那如果到了那个底线的话，你就要必须要考虑一下。但那个 H 跟玉峰一定不是好朋友。你如果问他玉峰可不可以借我1000万，他一定会跟你说 OK 没问题，反正没有，好不好？可不可以借我10万，他就要考虑了，因为他有，好不好 ？OK， 但不管怎么讲，其实真的。最伤的一定是被最信任的人背叛啊，或类似这些事情，但不是叫你对身边所有你最亲近的一些人从此以后开始形同陌路或什么，不是，而是刚才讲的每个人都要有为自己防的最后的那道底线，要不然的话如果真的伤到了，恐怕也只能无语问苍天。 OK， 非常谢谢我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的收看，郑正慈，我们下次见，拜拜。